您认不认识李文成？李文成，哪次没有家？什么声？吕文成先生，李文超先生不知道，吕，没听过。那门声应该是广东人吧？的，是吗？他是制作了一种乐器吧，是高胡说。步步高听过吗？步步高，哦，我看过广告，步步高知道，那个一个公司嘛。就是点读机。可不是学习机，不是学习机，是音乐。滴滴当当滴答啦噔噔，对不对？您知道《步步高》是谁创作的吗？这我说不上来吧。哦，就步步高啊，听过啊，步步高啊，听过，这个在广东经常听得到。啊，这您说是步步这个，好像呢，在节日的时候一直放的这种。哎，对对，很喜庆的这个音乐感觉。它就是好像代表着一个时代，那个时代给我们留下的不仅是音乐，还有更加就是一听到这个音乐的时候，我们就能想象出那个画面。我听到的就是彭秀文大师根据李文成这个《步步高》改编成民族管弦乐队的作品，这也是广播的保留曲目之一了。整个管乐那个当当当的接的时候呢，一定要跟我们这个律动在一起。就进来的时候呢，拍子是对了，但整个的气息慢了呀。啊，哒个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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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哒个哒哒哒个哒哒哒个哒哒的，哒哒的哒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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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要跟我们律动在一起，就是啊哒哒，整个慢了啊，整个气息要跟上，好吧？好，直接从顶啊，从快板顶哒哒当梆梆，一哎哒个哒个。中华民族，我觉得这个曲子没有说不知道的，一听他可能叫不出名字来，但一听啊，我听过，我听过，所以这个传播力就非常广了。它已经标志着不光是广东音乐了，它是标志着中国人的一种气质了，对国家、对民族已经有一个符号了。不要小看一首乐曲的传播，一首乐曲的传播可能足以使得一个国家的这个怎么说呢，一个自豪或者国家的一种自信，也足以证明李文成先生从作曲的角度，他也是做出了巨大的贡献。说50年代初，这首《步步高》，那是风靡大江南北的，就是什么公共场合呀，什么滑冰场啊，都有放它的。所以他的这个加上电台，那个时候还没有电视，电台不断的播放，就是老百姓对他的熟知程度是非常可观的。因为我爸特别喜欢广东音乐，他自己演奏的广东的高胡也非常好，像尹自重、李文成这些老先生，他就很佩服他们。当他有乐队，就是他进了广播民乐团，53年成立之后，他所以有这个机会，他第一个给乐队写的就是这个《步步高》。他既代表了我们团的建团，他个人的写作的开始，然后呢，又是对传统的致敬。再怎么样，不能忘了老先生给我们提供的这个根。
上海这个城市是一个海纳百川的城市，它的包容性非常强，它呢只要你有本事都给予你足够的尊重。我的父母这一代直到他们上一代在100多年前都已经到了上海，我在上海已经生活了70几年了。我也是广东人，我父亲跟我说，吕文正先生跟着父亲就是通过这儿不远的黄浦江进入16铺码头，他们在那儿上了岸以后直奔虹口的四川北路，那儿有大量的广东移民在那儿生活。他父亲呢在中山搞那个饼啊，所以他带着3岁的吕文成过去的时候呢，第一件那个谋生工作呢就是去做那自己那个拿手的饼师。在四川路那一带有很多的广东的丝火局，唱广东的乐曲和广东的家乡音乐。吕文成呢那个时候呢7、8岁，一有那个演唱啊小演唱过来呢就跑去看了，长期以耳目眼，他就喜欢上来人家怎么唱呢他就跟着怎么唱。我也就是他这个年龄8岁开始学高胡了。好，你去哼了这了。那高胡了那都是一些高音乐器。这个既要放松要放开，放开不放松那就会很紧。明白吧？那么一紧呢，一个人呢就会乐感就不流畅了。因为我学就是在进步啊，
我和吕文正先生都是从劲舞体育会走出来的。吕文正他们也是这样的，从最简单的曲子一点点上去，几十个曲子倒背如流，广东音乐就变成了我的母语。吕文春是上个世纪20年代初加入劲舞的，那时候他才20几岁，就已经会拉二胡，又会打扬琴了。精彩的是他还会唱乐琴，所以他最初是以边打扬琴边唱乐曲子侯而出名的。1923年，就真正的演奏广东音乐了。也不是那么专一的，只是玩广东音乐，它不是这样子。它其实往往就是它用一个同乐会的说法，有西乐、西方音乐、乐调、潮调、江南丝竹，一个非常混杂的，也可能还有跳舞、演说这样子。那像司徒梦岩刚刚从美国回来，他其实拿起他的小提琴，他都是演奏一些简单的一些西方的乐曲。他也应该是在这个时候就认识了吕文成。
我是司徒达宏，我爷爷是司通孟岩。这个琴我知道是30年代我爷爷做的。很难用语言，对，很难用语言表达的感受，对。到在我手里现在，对。司徒孟岩在上个世纪初的时候就来美国求学，他的学是学坐船，但是呢他对音乐很有很大的兴趣，所以他就学了拉小提琴。然后他毕业以后回国了，第一个就参加了我们广东人主办的中华音乐会，还有金武体育会。也在那个时候他也认识了那个李文成，我爷爷比李文成大很多了，大10岁。然后据我所知，爷爷那个时候是他们那个什么叫欧旋部的那个主任吧，还是是教官或者是老师了。所以他在那里教那个欧洲乐器，就接触小提琴了。李文成那个时候他也受我爷爷指导去学了那个小提琴。他用这个乐器来描述他的音乐，他用那小提琴吸引李文成。李文成因为这个人，他一定是因为什么乐器都喜欢，所以他看到那个小提琴能这样演奏西方音乐，然后也可以那么容易的去演奏广东音乐，他一定会对那个小提琴一定会有非常大的兴趣。他除了教他小提琴以外，还教他了一些乐理，比如说教他看五线谱。哇哦，哒哒哒哒哒滴答滴。哇，我现在在修复那个录音，就是那个稻春雷，应该是1924年6月份的时候，是我爷爷和那个吕先生他们一起录的，好像是应该差不多我们中国最早录的广东音乐。我爷爷是拉着小提琴，吕先生是弹的那个扬琴，所以他那个照片上面是那个中西音乐合奏。据说尽量把那个杂音去掉嘛，小提琴最低的旋律其实是200奏这样，吕先生弹的扬琴也是不是很低声的，可以把差不多200奏以下的声音全都去掉，其实不会影响那个声音的。那个时候中国很多音乐家都在尝试制作新的乐器，把中国的音乐可以更大的可能性。像李文成这种音乐家，他是追求不同的演奏方法，所以他会觉得小提琴的声音可以跑得高一点，跟人声比较近，二胡的声音不够高，跟人声可能会没有那么近。他跟我爷爷在一起有尝试把那个二胡可以把它声音把它搞得高一点，接近小提琴这样的，把那个弦从那个丝弦变成用了小提琴的钢丝弦，这样的话就声音比较高，然后那个钢丝弦震动的那个力量比那个丝弦也高，所以声音会大很多。高峰最初研制成功是1926年嘛，变成我们现在广东乐最重要的一个乐器了。
音乐，因为本身是宇宙性的语言，如果是真正好的音乐，然后又演奏的好的话，哪怕你从来没有听过，哪怕从来没有接受过，你听了一定会有共振。我爷爷跟吕文成他们的社会地位、经济地位，然后教育程度相差是很大的，是因为他们的音乐把他们连在一起，变成朋友了。其实你听起来和小提琴就很接近，它又不是小提琴，它又非常中国化。如果吕文哲不会唱紫喉，他就不会对这个琴啊声音提高，他没有这个要求了。吕文哲经过反复的研究，研发了高胡，比二胡高了四度，但是声音很燥，用这一加就没有噪音了，从此改写了历史了，创新了历史了。高胡的声音提高，就为广东音乐的技术上、风格上、音色上的创作上提供了最大的可能，而且他为这个乐器创作了大量的曲子。到今天还有人在演奏，那么这就是经典。平湖秋月这个景点来的游客特别多。这个头一个景点，头一个景点嘛，那个，是吧？是。然后对面好像又是一只表，要么开过头了再去掉头啊？掉头回来好了。我是浙江人，我要收藏唱片。那么杭州西湖在2014年的时候已经申遗成功了。我有一个心愿，就是到杭州西湖唱杭州西湖的声音。贴着这个板啊、哦、贴着这个板，慢慢来啊、哦、这样正好，这样正好，对，展开，整个展开了啊、哦、这个板，这个尺寸对牢住的，随着广东音听西湖，对，这是李文成老师的作品。李文成先生他们是1929年来游西湖，游了西湖以后感动了他们，他们到平湖区来要作曲，因为是作曲家，来了三位都是音乐家。那么一位呢，正好是这个新艺公司、新艺唱片公司的老板钱大叔，
作曲是李文成作，那么做了这个平湖秋月，演奏下来录下来出了这批合胶唱片。那这个合胶唱片已经近百年了，已经一百年以前的声音到今天来展示给大家看一下。我这个曲子里面就是演奏了整个西湖，整个平，从乐器里面展示了西湖。通过您的讲解，我觉得我能想象，真的就感觉那个画面感很强。对，而他们那些名人，他真的是把自己沉淀下来，一点一点沉淀下来。这些的树，这些的真的这些树，哪怕这些石头、这些鱼、这些水、这些山水，带给他们心里的激荡，真的才会生发出这样。激发他们。这是一个情感，他才会做出这个曲子。文成写《平湖秋月》的时候，就拿江南士族的欢乐歌里头一些因素，跟一些广东的音乐的因素合在一起的。这个曲很短，如果不反复，大概一分多钟就完了。音乐音符比较疏疏落落的。但是呢，它穿起来顺耳好听，朗朗上口，亲近老百姓，所以流传就广了。你看早期李先生他本人呢，在舞厅，在那些茶座呢拉那个平湖秋月的时候啊，有时候啊你会笑出来，为什么呢？它里头很多上下换把的滑音。都是这么玩，在这样很轻松，很轻松啊。那么呢，还有一个呢，受了小提琴的拉法的影响，就是带有中国人幻想中的西方的浪漫。到了我的恩师刘天一老师呢，他出来的《平湖秋月》又已经跟吕先生不一样。刘先生的拉法呢，我觉得这么短、这么简单的音符里头，他能悟出一种天人合一的精神。我觉得我现在经常拉的《平湖秋月》，受刘天一老师的影响最大。不同年代的演奏家有不同的理解，不同的历史环境、现代环境也有不同的解释，对他这个曲子。李文成用这么朴素的、比较简单的音符，而且体裁也很短，能串联出这样的一首永垂不朽吧曲子，这样伟不伟大？而且他的文化基因丰不丰富啊？这种文化的品格呢，应该是代表了天下老百姓追求美好的生活。说的俗一点，我们现在后辈能有一口饭吃，都是李先生开创了这个广东音乐。
这个平湖秋月是他三十年代的东西。李文成先生、宋于文先生、麦孝峰先生、陈孝先生、钱大树先生合奏的这个唱片，一面是平湖秋月，很著名了，西湖十景了。他一生都是搞音乐，他主要工作是录唱片啊。录音以前排练怎么排练？每人唱自己的一张，你唱扬琴就唱扬琴，你唱琵琶就琵琶，你是箫的就唱箫的部分，我是二胡的部分，我二胡要唱出来。这样排练的，不是拿着乐器的。唱谱。唱谱，哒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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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怎么样？哦，哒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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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明了。就那这里你要宽一点了，日滴答这样，哎呀，合在一块，哎，这里你不行，你要躲进去，因为这个我要出来嘛，你要躲，哎，结果你出来，到时候你去封好弓唱出来，哎呦，这配搭是很好的，气韵都是一样的，大家。哇，红得不得了，大江南北都知道。哦，鼎盛啊，那个时候三十年代就是录很多，没有人知道他到底真的录了多少，200-300肯定有。他已经是可以说首屈一指的了，所以我说这十四做英雄，英雄做十四。各四川北路，北四川路的底部，从那个地方打过来，打过来横奔桥那里啊，还有天童安路啊。他那个飞机每天飞好多架气过来，在那个闸北那边呢掉炸弹。乐山医院那个楼台那个门啊，门面都被炸了，炸了很大的一个洞啊，包括一些大的制片厂，都把让那个日本的鬼子的炸弹呢炸到了，变成一片废墟。广东人是大量的居住在虹口，因为李文先生那救武会啊那些场所全部在虹口。118对北四川路造成的损失是非常非常大。真的那个环境不允许他有唱作啊，连生命也有危险。司徒梦岩的家也炸了，毁了，他也要逃离了，逃难了。李文成也要逃难了，都没了。闸北站是七月五后之结果，中日双方死伤颇多，台城水师决计，华人恐慌万分。闸北商务印书馆因黑丝炸弹起火，损失甚巨，华兵死伤之数未知，文平民亦多死伤。Thank you.
有人说三次回来家乡，啊，一次是1944年，一次是1947年，一次是解放后了1951年了。他每次来，都和我们戏曲那个百红音乐社那帮人一起来玩音乐，一起演出。他打起来的时候，那个打木琴拿出去，好像跳出来打的，很兴奋呢。下面的群众呢，有一些是喝彩，有一些是拍着掌的跟着去，很兴奋的。我是一个做高胡的，从开始不会做，到现在会做了，一路这样做下来，要把它做好它也不容易。这个乐器是李文成留下给我们一个财富，这一种精神。